我们这种管道是铺在地下的，铺在地下的，而且是渗管，就是地面上你根本看不见我们中国的这种管道，没有任何管道，但是它照样的植物在生存，这叫地下灌溉技术。这样管道呢，它不直接受紫外线的照射，它可以使用10年，而且不老化。通过这2年在阿拉伯国家的这个实验示范，我们开发出了一整套的智能控制的风光互补带动的绿色地下渗灌技术。这项技术整个让我们的地面这个灌溉向前推动了一大步，而且效果很明显。我们在宁安中央技术转移中心的这个直接推动下，我们在国外建了2个实验室，有10万亩的推广面积，还有给我们国家签来了10多亿的美元的这个协议，所以这些呢都是主要归功于我们中华技术转移中心设计、推动和对方合作这样好的一个关系组成的。我觉得还有一个最大的一个好处就是我们既宣传了中国的技术，又使他们得到了效益，也使我们在国际社会上知道怎么去把我们先进的技术和他们去合作，形成一个好的合作模式。我们也是努力为包括区内和包括区外的一些企业、科研机构和大学，为他们提供提供服务。一方面通过召开中华博览会以及其他的一些技术推介会，来使我们的成果公有方和国外的需求方能够建立联系，互相了解，然后形成合作的意向。同时呢，我们在平时出访，在平时办培训班，在这些过程中呢，也会通过这些面对面的交流来推动成果的持有方和需求方。我们还通过科技专项的支持，引导企业能够走出去，转化他们的技术，实现他们在国外发展的这个需求。